开始，等会儿啊，好，开始，好，你起了吗？起，好，起。哎，有瓷器的，有啊，就在那个头那边啊，有瓷器的。江苏常州挖出一具血红色器官，即使历经千年，依然色泽如新，宛如刚刚下葬一般。近看，在棺材的四面竟然还绘制有青龙、白虎、朱雀、玄武四神图案。打开棺材，专家再一次惊呆了。只见墓主人手持阎王告地书，在他的旁边还有2个龙泉窑梅花纹青瓷盏。当专家看到告地书上面记载的内容以后，吓得当场昏死了过去。阎王告地书上面究竟记载了什么内容？墓主人又是谁呢？保持你的好奇心，双击点赞，加个关注。本期视频为大家揭秘千年血棺之谜，上集。2020年5月5日下午，位于江苏省常州市金坛区的西窑村，工人们正在修建一座污水处理厂时，意外挖出了一具棺材。施工工地挖出棺材的事情屡见不鲜，但这一次却有所不同，因为这具棺材竟然是血红色的，就像是刚刚下葬一样，甚是诡异。工人们议论纷纷，这该不会挖到谁家祖坟了吧？于是他们立即将这个消息上报到了江苏省常州博物馆。得到消息后，博物馆的考古队员们立即赶到了现场。到达现场以后，棺材的棺盖已经裸露了出来。尽管棺盖上面有淤泥和填土，但是依旧可以看到棺材鲜红的颜色和光洁的漆面。为了尽快见到棺内文物，他们立即将棺材周围泥土清理了出去。此时墓葬的整体轮廓也显露在考古队员的面前。墓葬由外部的椁板与内部的棺木组成，椁板为榫卯结构，以铁钉固定，发掘工作难以展开。于是考古队员们决定先将椁板外侧的泥土清理出去，再进行发掘。当他们将泥土清理出去以后，椁板的外侧竟然均匀地涂有一层青膏泥。在棺板四周我们发掘的时候，就发现了这种青灰色的粘土，这种粘土呢叫做青膏泥，它比较致密，而且有这个隔绝空气的作用，能够起到这个保护墓葬的这个效果。有青膏泥的出现，是不是意味着棺内有可能出现不腐古尸？为了一探究竟，他们决定拆除椁板，进而打开棺木。将椁板拆除后，棺材的一面完整地显露了出来。这时，考古队员注意到棺材的表面涂有一层朱漆，颜色艳丽夺目，在漆面上还有隐约可见的纹饰。考虑到棺材上可能绘制有精美的图案，考古队员立即找来了文物保护专家进行现场清理和保护。随着清理工作的不断推进，棺木上的黑色纹饰逐渐显露了出来。让众人惊讶的是，此前黑色纹饰竟然变成一只精美的老虎图案。这只老虎头部低垂，双目圆瞪，四爪刚劲有力，体态舒展，神情肃穆，仿佛下一秒就要活了过来。通过专家鉴定，这个老虎图案正是中国4大神兽之一的白虎。由此，专家猜测，在棺材的其余3面应该会有青龙、朱雀、玄武图案。在中国古代，青龙、白虎、朱雀、玄武是镇守四方的神灵，有守卫四方、驱邪避凶的作用。那么，棺材的其余3面会有4神图案吗？拆除其余3块椁板，考古队员在棺材的下部果然发现了另一幅图——玄武。玄武是由龟和蛇组合而成的灵物，而棺材上的玄武正是由龟和蛇共同组成的。蛇身以浓墨渲染，蜿蜒曲折，环绕乌龟，乌龟龟背厚重，纹路清晰，点墨描摹4肢，线条勾勒4爪。龟首与蛇首四目相对，图案刻画精美，栩栩如生。白虎图案与玄武图案的接连出现，令专家们激动万分，同时也让他们相信这具红色漆棺上面的确绘制了4神图案。会有4神图案的漆棺在全国都是十分罕见的，这恰恰说明墓主人身份的尊贵。
为了保护棺内的文物，他们决定将棺材运回常州博物馆考古实验室进行开棺。然而，就在他们对棺材起吊的时候，一件文物的出现吸引住了考古队员，他急忙拿出手机，疯狂拍照了起来。这究竟是一件什么器物？先别着急，先别着急。开始，等会儿啊。好，开始。好，先吃上劲儿，吃上劲儿，两个一块吃上，你这边一定要吃上劲儿。吃上劲儿，好，往前推一点，走，好，往前走。好，那个说的好，继续。江苏常州挖出一具千年血棺，色泽如新，宛如刚刚下葬一般。然而，就在考古队员准备将它运回考古实验室的时候，棺头出现的文物吸引了考古队员。原来这是一件木质板凳，它与现代人坐的板凳没有什么区别。在板凳的旁边，考古队员还发现了几件锡盏与锡盏托。在古代，锡盏是饮茶或饮酒的器皿，一盏一托，生动展现出了古代工匠的智慧。他们的出土让我们感受到了古人饮酒品茶的婉约情致。除此之外，考古队员还清理出来了一件锡杯和一件锡酒台子。随着发掘的不断深入，考古队员又清理出来了一件寒瓶。这件寒瓶是用来储藏酒的酒器，也可以作为取水的工具。而它的出土也给专家带来了有关墓葬年代的线索。因为宋代和后面明清的这个寒瓶，它们在形制上和釉色上有较大的差别，所以说我们通过这个寒瓶的釉色还有它的形状我们能够推断出我们西窑村这个墓葬大概是属于宋代。原来宋代寒瓶多为试釉器，胎质较为细密，器型大多修长；而明清的寒瓶则多施薄釉或不施釉，胎质较粗，器型多为古复。经过一系列的对比后，专家判断西窑村出土的这件寒瓶来自宋代，至此这座古墓的年代得到了确定。随着寒瓶的出土，棺材之外的发掘工作已经逐渐进入尾声。紧接着，文物保护专家开始整体打包红色漆棺，准备将其运回博物馆。为了使棺木维持在保水的状态，在打包的过程中，文物保护专家不断给漆棺喷水，然后用海绵贴满棺材全身，再使用胶带将海绵固定在棺木上。一切准备就绪后，棺材将被吊至卡车上进行捆绑固定。随着红色漆棺缓缓升起，墓主人终于离开了他沉睡近1000年的家。红色漆棺被运回常州博物馆以后，专家们艰难地打开了棺材。然而，当他们打开棺材盖板的那一刻，被里面的场景彻底震撼到了。